你是不是不再需要我了？杨咩咩的质问让玉龙沉默了3秒，但下一秒的举动却让人心软。那天晚上，家里的灯光柔柔的，空气中飘着饭菜的香气。杨咩咩正笑着刷短视频，手机突然震动了一下，她随手点开，整个人愣住了。屏幕上是一条微信：玉总，今天合作愉快，下次再见，配着一个笑脸，看起来毫无问题。可他的心咯噔了一下。客户，他淡淡的解释。他点头，但笑容已经僵硬。那一刻，他的信任像玻璃，被划出了一道细细的痕。电视里的笑声依旧热闹，而他们之间的空气却凝固。他低下头，假装继续吃饭，心里却有了第一个问号。这场静默是爱情裂缝的开始。从那天起，家里变得不一样了。早晨他出门时，他只淡淡地说一句路上小心。晚上他回来，他也不再热情地迎接。饭桌上的气氛总是尴尬的可以切开。他低头看手机，他假装不在意。彼此都在逃避，却谁也不肯先伸出手。有一次，他轻声问：你是不是觉得我太多疑？他头也不抬，只嗯了一声。那一声比沉默还重，像一记钝刀。他放下筷子，转身进房，背影决绝。那一夜的饭菜，香味还在，却早已冷了。他在房间里无声地哭，而他在客厅望着电视发呆，心里乱成一团。时间像被人偷走了一样，他们的话越来越少。早晨的问候成了机械动作，晚餐时的沉默变成了习惯。杨咩咩开始不再提醒他带伞，不再帮他叠衣服。他回家看到屋子一片黑，心里泛起一种陌生的凉意。冰箱里有菜，饭却是凉的。客厅里有灯，却照不进心。他有时候回到家门口，甚至会犹豫要不要进去。他怀念他以前的笑声，怀念他做的热汤面，怀念那个一看到他就眼睛发亮的女孩。可如今，一切都安静得让人心慌。他多希望他能再对他发一次脾气，至少那说明他还在意。那晚，他无意间翻到他手机里的一张照片，是一位年轻女孩发来的项目截图。理性告诉他这没什么，但情绪却像被点燃的火药，炸开了。他没闹，没骂，只是坐在阳台上发呆。风很凉，吹乱了头发，也吹散了思绪。他的泪顺着脸滑下，滴在手背上。玉龙慌了，冲过去：咩咩，你听我解释。别说了。他打断他，声音沙哑。他已经累了，不想再猜，不想再防。那一刻，他第一次感觉到，原来解释也可能显得那么无力。他的沉默是一种心碎的告别。从那天起，他们的世界仿佛分裂成2个。他早出晚归，他假装忙碌。同一张床，2个人，却像隔着一堵墙。连晚安都成了例行礼貌。冰冷的空气里没有怨恨，只有疲惫。某晚，他看到他一个人洗碗，水珠从他指尖滑落，灯光照在他的背上。那一刻，他突然觉得他变得陌生。他的安静不是温柔，而是绝望的退让。他忽略了太多，他的小情绪，他的等待，他的脆弱。直到那一刻，他才懂，女人的沉默是在无声地喊你还在乎我吗？第二天早上，玉龙早早出门。他拎着早餐回来，豆浆、油条，他爱吃的烧饼，还用吸管在豆浆上画了一个歪歪扭扭的心。当他看到那杯豆浆时，愣了几秒，眼泪突然掉下来，止不住地流。你以为一顿早餐就能解决问题？他哽咽着问。不是，他低声说，我只是想告诉你，我还没放弃。他抿了抿嘴，没再说话。心底那道冰似乎融化了一角。他看着他流泪，第一次觉得后悔能有那么多重量。午后的阳光柔和，厨房里飘着咖啡香。他们坐在桌旁，沉默良久。我不是不信你，他终于开口，只是怕自己变成多余的人。我不是不解释，他叹气，我怕越解释越像掩饰。他们相视而笑，泪光闪烁。那笑不是轻松，而是一种释然。
他们都明白，误会的根不是怀疑，而是缺乏沟通。那一刻，他们决定重新学会倾听。有时候，说出一句真话，比道歉更有力量。从那天起，他们开始一点点靠近。他会提前告诉他出差时间，他也会主动为他准备衣服。他重新笑了，他也变得细心。他们不再用冷淡去惩罚爱。那天晚上，他出门前发了一条信息：早点休息，我想你。他回：我也想。简单的4个字，却胜过千言万语。爱其实一直都在，只是需要被看见。他们重新找回了那种心动的感觉，哪怕只是一个眼神，也足够温暖整夜。周末，他们去了海边，海风吹乱了他的头发，他伸手帮他拨开。他笑着打他一下：你啊，还是那么笨。我就是奔着爱你。夕阳洒在海面上，金光闪闪，浪花拍岸，他们的影子拉得很长。他靠在他肩上，轻声说：原来幸福可以这么简单。他握住他的手：只要你不放开，我就不走。那一刻，他们都笑了。平凡的日子也能闪着光。爱情的奇迹从来不在轰烈，而在那份不离不弃。1年后，他们有了孩子。夜里，婴儿哭闹，他困得眼睛都睁不开。玉龙笨拙地抱着孩子，轻轻哄着。他看着他手忙脚乱的样子，忍不住笑。你啊，以前连豆浆都能撒，现在还能哄娃。那当然，我得守着我2个宝贝。那一刻，他彻底融化。原来爱会变模样。他从浪漫变成责任，从心动变成守护。他们都成长了。他不再只会说我爱你，而是真的在做。时间走得很快，生活依旧平凡。他们仍会争吵，也会冷战。但不一样的是，每次总有人先开口。对不起。没事，我也有错。他们学会了退一步，也学会了拥抱。多年后，杨咩咩打趣说：要不是当年的那场误会，我可能早就放弃你了。玉龙笑着说：我得感谢那次误会，不然我就失去了全世界。他们相视而笑，皱纹爬上眼角，却比青春时更温柔，更真。人生很长，总会有误会和冷淡。有时候一句话就能让人误会一辈子。可真正的爱情是在最想离开时，依然选择留下。留下不是将就，而是爱。是我懂你的沉默，是我还在的勇气。幸福从不是完美无缺，而是在无数次想要逃避的瞬间，仍然有人说没关系，我们重新来过。他们懂了，陪伴才是最长情的告白。如果你能看到这里，谢谢你。这个故事没有狗血的反转，没有夸张的戏剧，它就像生活本身，平凡却真实。也许你也有过那样的时刻，一条信息刺痛了你，一次拥抱又让你心软。爱情就是一次又一次的误会与理解之间。学会温柔，学会珍惜。请在评论区写下你的故事，让更多人看到原谅与成长的力量。如果你喜欢这样的真实故事，请点赞、留言、订阅，让我们一起记录那些关于爱、勇气与人心的动人瞬间。